啲乘客請留意，本班列車改行特別路線，途經坑尾村洪水橋，並以兆康為終點站。今日睇過晒話穩陣嘅。本班車經751線以兆康為終點站。
請注意本班車以兆康為終點站，本班車以兆康為終點站。
請注意本班車以兆康為終點站。需要小心，屯馬線一期嘅首班車飛機上7:30開出，就依家嘅乘客請預早計劃及考慮使用其他交通工具。我哋會喺當日提供多條免費接駁巴士路線，方便你繼續